在连城诀中，他从娇金的侠女到受万人唾弃的淫妇，水生到底经历了什么？雪谷的磨难让水生明白，江湖是白马银鞍的快意恩仇。直到雪谷的寒风撕碎所有伪装，父亲在雪谷惨死，表哥的誓言碎了，唯有那个被他误解的小淫贼，在风雪中为他撑起最后一片干净的天。水生深知江湖的正义不过是利益与名声的遮羞布，而狄云这个乡下人却是唯一不戴面具的灵魂。水生出身名门，是南四旗之一水带的掌上明珠，与表哥汪啸峰并称灵剑双侠。初登场时骄傲自大如灵，双剑锋芒毕露。他视狄云为雪刀门恶徒，纵马踩断狄云的腿，展现的是世家子弟的自大与偏见。然而他被雪刀老祖掳走后，没想到命运会发生逆天的转变。雪谷绝境中，父亲惨死后，花铁干也露出本来面目。面对强敌时贪生怕死，饥饿时吃自己结拜义兄。更可恨的是，还冤枉自己和狄云有奸情，让水生彻底崩溃。而表哥的猜忌一层层剥去他天真的外壳，让他看清江湖的虚伪。所谓的名门正派，在生死面前竟比雪刀老祖更加卑鄙。可是有一个人却慢慢走进他的心里，从开始的淫贼到守护他的狄大哥。那么水生为何会爱上狄云？他对狄云的感情并非俗套的一见钟情，而是绝境中的相互救赎。雪谷中，狄云杀死雪刀老祖，保护他免受花铁干的侵害，甚至为他苦练武功对抗花老贼。当他看见狄云在雪地中撕心裂肺的咆哮时，他意识到冤枉了好人。直到听到狄云悲惨的故事，水生突然觉得狄云是多么的可怜，但他并不知道自己会成为狄云的灵魂镜像，因为他后来比狄云还惨。他们一起见证花铁干的堕落，也一起在饥饿中分食秃鹫肉。这种生死与共的信任，远胜表哥甜言蜜语的誓言。然而他万万没想到，花铁干出谷后竟被人追捧为为民除害的大英雄，鲜花掌声不断，而自己却被贴上淫妇的标签，让人当成过街老鼠，人人喊打，就连表哥都嫌弃他。表哥受花铁干的蛊惑，扮黑衣人来暗杀自己，他还被冤枉成杀人犯，任意一个贱民都敢侮辱打压他。此时的水生既无助又无可奈何，陷入深深的绝望。最后水生终于被逼上绝路，上吊自尽。好在狄云用神照经救了他，还为他揭穿花铁干这个老贼。狄云不懂风月，却给了他最坚实的依靠。爱是什么？是雨衣织就时他别扭的推拒，是群侠围攻时他挡在他身前的背影，更是他重回雪谷时那句我知道你会来。江湖太大，容不下他的清白；雪谷太小，只装得下2颗不肯妥协的心。水生最终选择隐居雪谷，是对江湖的彻底失望。那里没有名门正派的伪善，没有流言蜚语的毒刃，只有狄云这个傻子用最笨拙的方式告诉他，世间仍有干净的人，值得等待。他的故事是金庸对纯真最后的守护。当全世界都在争夺连城诀的宝藏，唯有他与狄云在雪中筑了一座无关利益的堡垒，远离复杂的人群，过最简单幸福的生活。